接着来看到，今天周末台湾演艺圈的大事就是 S.H.E 的 Ella 与老公赖思翔举行婚礼。Ella 以一身古典马甲白纱礼服亮相，看起来既美丽又优雅。接受媒体联访时 ，Ella 还一度哽咽，和老公掩不住结婚的喜悦。凭着 Ella 在演艺圈的好人缘，宴会场可说是众星云集。除了好姐妹 Selina 和老公阿中，伴娘 Hebe 还有黑人范范、大 S 汪小菲夫妇以及高球球后曾雅妮都到场，分享 Ella 新婚的喜悦。